风寒咳嗽是由于机体感受风寒、肺气失宣所致的咳嗽，表现为咳嗽、咽痒，常伴有头疼、鼻塞、全身酸痛。大家好，我是五育皇室的小张，今天给大家介绍风寒咳嗽的运动疗法。首先，我们来点按少商穴，少商穴在大拇指桡侧端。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是对侧的少商穴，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太渊穴，太渊穴在手腕横纹的桡侧端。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是对侧的太渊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列缺穴，列缺穴在手腕外侧。列缺穴可以宣肺解表、通经活络、通调人脉，对风寒咳嗽起到调节经络的作用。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是对侧的列缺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我们来拍打尺泽穴，尺泽穴在肘横纹中间，拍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是对侧的尺泽穴，时间也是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拍打中府和云门，中府和云门在胸前外侧壁。拍打中府和云门可以清宣肺热、宣肺平喘，对风寒咳嗽很重要哦，大家一定要坚持拍打。然后是对侧的中府和云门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天突穴，天突穴在锁骨中间的地方。天突穴可以宽胸理气、清理气道，对疏散风寒很有用哦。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我们来搓大椎穴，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搓腰部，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敲打足三里，足三里在膝外缘下4指处，敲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太溪穴，太溪穴在内踝和跟腱连线的中点处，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太冲穴，太冲穴在第1脚趾和第2脚趾的中间处，点1分钟到3分钟，或者是100次。然后是对侧的太溪穴，然后是对侧的太冲穴。然后我们来拍打大腿内侧，
拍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拍打大腿外侧，拍打1分钟到3分钟。风寒咳嗽的运动疗法，疏散风寒，宣肺止咳，及时缓解风寒咳嗽。如果有用，请关注我们吧。